然后就看到几棵大树，对不对？所以大树要怎么看？在我们这个森林就很难，所以我们就往下找。好，我要跟大家介绍我们这个林带呢，最主要的树木哈，就是这个这一类的哈，可斗科植物哈，可斗科植物哈。哎，这边叶子这个这么的大哈，在台湾呢这么大的可斗科叶子哈很少见哈。这个种叫做大叶石栎，啊，石就是石头的石，栎是一个木，一个快乐的乐，啊，一个木就是我栎林带那个栎，啊，大叶石栎。好，这个就是在从地上啊来找落叶来看大树这样子。哎，这个可以请大让大家传下去啊。来，我们在这边还可以看到另外一种可斗科植物，叶片要小很多哈，跟那大叶石栎来比。等一下我们再上去的时候，可以看到一颗很大的。哈，其实这一种叫做长尾考哈，这才是我们栎林带呢最主要的可斗科。哈，它的体型可以很大啊，然后呢，在它的数量很多。所以在我们栎林带的阔叶树里面，长尾考是第一名，啊，大家可以稍微来认识。现在这个地上可以捡到的哈，叶片哈，这个有点久了，哎，我们看能不能等一下到上面的时候哈，找一些比较那个，哎，比较典型的。来，这边还有一个很像大叶石栎的叶形，但是小很多哈。它的差异就是说，大叶石栎呢，它会在我们叶子哈最顶端这个地方最宽，这个我们称为倒卵形，就是它的比较靠顶端这一个叶子是最宽的。那这个不一样哦，这个呢是中间最宽，这个我们叫做椭圆形哈。那这种叶形很重要，在我们辨识植物里面。好，那这个我现在说哈，这个植物呢叫做短尾叶石栎，哈，短尾叶石栎，有人把它叫短尾科这样子哈，科就是那个姓氏，一个木一个壳那个科，好，有人叫短尾科，有人叫短尾叶石栎，哎，这个吗？对，这个是可能是短尾科的，哎的叶片，哎，这个，哎，这个是大叶石栎哈，哎，大叶石栎不止大，而且最宽的地方在。比较靠近嘿先端的地方，是这一颗吗？是哪一颗？我们可能要往上对。这里的植物哦太复杂，哎，太复杂。这两个差别不一样啊？啊？嗯，对，这两个嘿不一样哈。不一样。不一啊？这两个，这个难讲哦，这个可能是短尾嘿。对啊，这个是短尾嘿。可以举发吗？哎，不是，就对，就是看它最宽的地方。最宽的叶子最宽的地方在哪里？如果是一半的地方叫椭圆形，比较靠近先端最宽的地方叫倒卵形。倒卵形或椭圆形在植物辨识上面是一个很重要的，嗯，的特征，就是大叶石栎是那个倒卵形，倒卵形，而且叶片要大，嘿。然后那个长尾考，长尾考的话，主要长尾考跟他们就差很多，长尾考。哎，对，小很多哈，这个是长尾考，哎，哎，其实长尾考有一个特征，就是它叶背有光属金，哎，金属的光泽。但是这个我们可能等一下上面那一颗比较好哈，我们上去再看这样子。大叶是倒卵形，哎，啊，短尾叶是椭圆形。嘿，就是中间宽。哎，对，嘿，是没错。就是很明显。反正它是混在一起，有时候就是会比较让你有一些困扰了。像这个就是短尾哈，这个就是短尾这样。我们等一下看啊，现在是看落叶，对不对？路边可能会有一些小颗实际的，我们看到再介绍给大家哈。因为现在它这些树都会长很大哈。倒卵。这个帮我剪一下吧，那一个。嘿，这个都可以。
没关系，它长很高。好，好，这个也给大家来看一下哈。这个植物哈，这植物是这边的一个那个特有的，好、哦、特有的，这个叫瑞岩灰木。哦，嘿，瑞岩哈，瑞，因为我们这边呢有一个，就是我们刚去上厕所那里叫眉峰，对不对？不是翠峰，翠峰哈、哦，它下去，它如果往那个山下，它有另外一条路往山下走哈、哦，那个地方呢叫瑞岩溪，它现在是一个自然保护区。好、哦，林务局的自然保护区，那个瑞岩保护区里面这个植物、哦、很多，好、哦，所以这个植物是用那个瑞岩溪那个瑞岩来命名，它叫瑞岩灰木。好，那这个瑞岩灰木呢，跟这个很像的，台湾有一种叫枇杷叶灰木、哦、那枇杷叶灰木跟瑞岩灰木呢，不管是哪一种，都是雾林带的，只是瑞岩灰木是这边才有，这样子，就这一带山区才有，是很局限的。啊，枇杷叶灰木就是一种广泛的指标，好，有点像八角金盘那样。好，大家看到这个会不会有觉得很像那个山下有人种那枇杷树的叶子？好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它跟那个枇杷叶灰木应该是近亲啦，只是可能到这边的时候演化出一个比较不同的变异型这样子。瑞士的瑞，岩石的岩，啊，就是瑞岩生态保护区的那个啊。好，那所以这个大家可以感受一下那个另外那一种叫枇杷叶灰木啊，它跟这个瑞岩灰木差异在哪边？它叶子呢窄很多，好、哦，那个枇杷叶灰木叶子要窄，好、哦，宽度等于是宽度小很多，哎，主要的差别在这边这样。好，好，所以它也是雾林带指标哈、哦。哎，那下面有一些小颗的，哎。刚才我们讲那三种可走科啊，嗯，啊，哪一种是雾林带的那个？哎，都没有，都没有。哎，我们刚看的这些，它都可以出现在非雾林带的地方，所以没有纯粹是雾林带的。我们等一下看能不能看到纯粹雾林带的。